神鬼上路。阴容未失，早去早回。
天地相怒，赶上路去探水道，夜了昏鸦叫唤，似有还是全无，或有青蛙隔岸偶尔几声鼓噪，天空晚星隐退像埋入古墓，孤舟此失指引，未见星引路陪伴过度，一阵烟雾遮蔽月照几度，黑暗夜去探古道，路剑相刀我独探遮难了路途，路远天高我独探遮难了命途，撑个老手一个在船上摆渡，烟波暗影撑过罗汉花，未见星人路，沧浪烟雾千万白曲水道，鸟语花香有心引路，途红柳独看知不到，丹心千里未到赶路，看甲岸云边天降沙，浓浓雨墨不花，谁眼惺忪天空下，丹心朝未上下，到三峡到彼岸，坐轻舟或骑马，今宵未见成人路。好，公子啊，老伯，呢度就系静水河边啦，嗬？冇错，曲江这般可怕，书生却懒风雅夜难下。月落乌啼，只剩得一点渔火。老伯所言非差，的确有啲可怕。读书人啊，你已经到咗庐山山脚噶啦。有烦老伯指引。睇在你几个铜钱份上啫，嗱，你向嗰度一直行啦，唔使半里路咧，就会见到庐山噶啦。你自己揾人带你上山咯，我走啦。多谢老伯。喂，有冇人啊？喂，嘿，做咩啊你？揾人带路啊？喂。喂，嘿，你见到有人咩？未见。嘿，咁你就收声喺度等啦。天色已晚啊，你咁样叫法叫唔到人，随时会叫到乜嘢啊？喂，哎呦，老伯，你唔好再鬼话连篇啦，吓唔到人，吓到自己啦。哎呀，你阅历少，我唔怪你。总之样样小心谨慎啦。你见到边度有灯火嘅，就向住佢行过去啦。我走啦。哎呀。好啦好啦，俾你攞去用啦。你攞去用啦。梗系啦，实情我仲惊过你啊。后会有期。望系咁望啦。老伯啊。你唔系反悔系嘛？你究竟惊乜嘢怕乜嘢啊？听嗰啲斩柴嘅讲啊。呢度一入黑咧，就会有狐妖啊。狐妖。细声啲啦！黑道、魔道、天道、妖道、修炼得道，练到七七49年，形貌若人，捉100载一个玉人，第70，1000载修行，连随上岸变天。系呀，系变做天狐。嘿，佢越界飞天，满身法力，凭云驾雾，世风照月。问你可以走去边？哦，原来如此。你唔惊噶？狐狸可以变成美女，就一定道行高深。咁白日都可以施法，又何需要等到入黑至出现呢？唉，你啲读书人真系多辩驳。生平不作亏心事，独上山头也不惊。好啦，咁你自己独上山头啦吓，我啊走啦。有劳老伯。月黑风高，船家急急脚就走。灯火，边个？边个？船家翻转头吓我，
船家。何方妖怪，快快出嚟！我唔惊你噶，否则我杀咗你。好汉，饶命啊饶命啊！我身上已无分文，求下你放我一条生路啦！你系人？好汉，我真系冇晒钱噶啦！你当我系山贼啊？不敢不敢，系绿林豪杰啊！嘿，你你误会啦。起身至讲啦，起身啦！我姓白名余云，系蒲村人士，初到贵地前往庐山。兄台，你态度恐慌，是否遇到坏人啊？我所有盘村已被鞭卒洗劫。鞭卒？鞭卒本镇守边关，因为朝廷军饷不足，所以全部都沦为豪杰啊！咁即系做兵变咗做贼啊！外边关蒹葭苍苍，白露里未光。将相对里骑马兵荒，醉生不知有死，写迹冤孽枉。文人卖才无法用到庙堂。一位东去到西，寒夜先雪未西，高山我半个位，人前红颜也不为，流血不流泪。小弟情毒兽，本居十里镇上，自有父母伤亡，母亲无辜，寄读于庐山书院。庐山书院，我认识孙潜先生。孙潜。孙潜正是恩师啊！哎呀，妙啊！心目思奴，君父归途，得偶遇你这山路，路远天高，尽行与你同路同途，一起上山，不再为名利逗留。悄悄离去，再折返恐惹千般泪，为什你现时却步？有人冲车是尽道，有你难诉，心中困有郁结百千度，患难里但成恶逆，但愿有人冲可尽道。落霞是命里真知己，明我却要沦落烟柳地，悠悠年华岁月别离，刹那间碎片。难到细微，情难自控，约定一期，远远私奔到绝地，长算明朝那么神秘。情卿果真至情至性，令我不禁心生敬仰。如今落霞姑娘呢？苦候三日三夜，伊人方中营庙，莫非计划泄露落霞改变初衷？又莫非路途阻滞，误了行程？太多莫非，已经上了三日三夜噶啦！你可望十里镇重访佳人啊！路万丈回念那可知？孤舟一再翻，有风有浪。自问已到透顶几方？从头来小弟大胆作主，情卿可与我同返庐山？已无面目见恩师，有口亦难交代。如果情卿你唔介意嘅，小弟有一良策。
你我可认作表亲，你话此行落山为咗急于接我引见先生，再美言几句，梁先生不至严加责备，未知以下如何呢？白卿果然才智过人，小弟无言感激啊！咁从今以后，我哋就以兄弟相称，就以此山为证，我为兄，你为弟，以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好好好。弟真系无福，还有难要贤兄你承担。贤弟何出此言？贤弟，冇嘢，两日来滴水未沾，身心虚脱啫。为兄扶你啊！山峰径峭壁险，路难行啊！尽快赶路啦！心未死啊！有情侣啊，好似行啦。吹搞妹妹佢啊！咁我哋就留
留低翠狗妹妹向山洞修炼咯。哎呀，咁披星戴月啊嘛，我怕你体力不支咋喎。唔紧要，姐姐想办法吓。姐姐，有人啊。哦，系个小小道士啫。哎，翠狗唔使惊，姐姐保护你，一齐上庐山。叶速，丹阳道长在此，护妖受死。禁忌吉吉利利，你呀、啊、就放开怀抱，少讲呢只家事国事天下事，好唔好？好，好，咁就一于多福多愁，老如重拍。多福多愁，老如重拍。爹爹愁如重拍，千年壁，粉齿之难一阳清。喂，你睇下，都仲系阿彪儿最了解爹爹。个女咧就比你仲坏，越嚟越男仔性格，我真系担心。娘亲又嚟啦，阿爹啊，娘亲翻来覆去讲嘅都系女儿嘅婚事，真系讨厌啊！系啊，真系讨厌啊！思想陈旧，罚佢入厨师过。咁唔通咁多门生之中都冇一个令你称心满意嘅？有，系咧，独秀翻咗嚟未？我已经派咗家丁继续出去打探噶啦。独秀已经失踪咗四日。隻字未留，老夫真的有些担心。老爷，老爷，咩事？啊，钱公子、何公子和林公子他们已经入紧嚟同老爷祝寿啦。Thank you.
快活呼喚著大狗，積福積得好啦，吃喝玩樂無遺漏，日日都笑大口啦，時時彈彈就最享受。天生我係個多情種，知書識禮忠厚，個個也稱重。你相搏若未留白髮翁。我眼中你直情发紧梦，恭祝老师拜大寿，齐齐贺教授，恭祝老师枝叶茂，种树又华茂，恭祝老师天马寿，齐齐贺教授，老师福禄寿，今泽万年后，祝孙老师衣服永享，永远莫愁天庇佑。好好起身啦，恭喜老师，贺喜老师，嚟嚟嚟，小小礼物，哇，不成敬意啊！万贯，系你要节俭啊！我听人讲你近来挥霍无度啊！老师不用替学生担心的，家父日前又带来大堆银票，我银根松动，不会坐食山崩的噃。万贯，大喜日子了，你就少教训半句啦。万贯，系，咁你记得在家书里头帮我哋问候你爹娘啦。系，师母，恭喜老师，贺喜老师。四方名士皆知己，八座门生出进言。乖，起身啦！能唔能够出进言，都仲系要睇你哋。老夫近年深居简出，知己良朋死嘅死，失散嘅失散，个个都垂垂老矣啦。老师何出此言啊？老师你人老心不老，年高志越高。彭仪，众弟子之中，你系最专心听学嘅。如果能够正心诚意，将来必成大器。多谢老师教诲，弟子不愿晋身翰林，愿永远追随老师膝下。哦，老师都未提仕途一事，你就谂到翰林收赞啊？呢啲叫做口说东来心在西，未曾理直气先亏。你讲咩啊？口是心非。我话你先至亏啊！关你咩事啊？咩啊？你哋嚟同阿爹祝寿定嚟闹交嘅咧？师妹啊，你睇下呢个林武知己咁放肆啊，你嚟评下道理啦。嗯，哎呀，坏鬼秀才先聊者贱，不平则鸣。咩咩啊？打佢！你哋仲唔收口？修身齐家，治国平天下。修身齐家都未做得到，仲讲咩平天下？老师，弟子不肖，口舌招油，请老师恕罪。老师，弟子气量不够，心胸狭窄，望老师恕罪。老师，弟子一定有错噶，望老师恕罪啊！有师有错，老师请恕罪。起身，你哋起身啦吓！大喜日子，老师唔会怪你哋嘅。诶，哦，老师，起身啦！多谢老师，后堂准备斋菜。哦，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系咪独秀翻咗嚟啊？系有贵客到啊！孙老弟啊，孙老弟，孙老弟，哎，丹阳道兄真系喜出望外，客从何处来啊？等运家务而来，专程替孙老弟祝寿。太好啦，太好啦，太好啦！丹阳道长。祖夫人，边来无恙啊？五年冇见，道长依旧精神奕奕噃。天地风华，娇儿快啲过嚟，见过丹阳伯伯。丹阳伯伯，孙彪，点解你女扮男装啊？只为方便听阿爹讲学啊。又系孙老弟出嘅贵主意。嚟，大家快啲上前拜见丹阳道长。拜见丹阳道长，边佢嚟？边佢嚟？老师刚刚提起梁鹏，就有鹏自远方来，可喜可贺啊！我同丹阳道长系八拜之交，亲如手足。
当年主酒论英雄，书画琴棋齐作乐啊！人间岁月不知年，今次你上得山嚟，我冇咁容易俾你下山啊！啊，因为我想再听你弹古曲。阳春白雪不弹久矣。夫人啊，斋菜已经准备好啦。啊，好好好，咁我哋开开心心入去聚酒啦吓，春兰备酒。系。你哋先入后堂，我同丹阳道兄随后即到。系。咁唔好睡睡不休啦，咁我哋入去食斋菜先啦。老师、道长、弟子告退，请便，请便。丹阳道兄，今次远道而来，祝寿是假，有要事相告是真。祝寿是真，有要事相告也是真。你虽然辞官多年，但系魏忠贤仍然唔肯放过，竟然派出锦衣卫明察暗访，虎虎相逼。自从魏阉得势，我已经辞官不问政事，但系点都谂唔到，佢都仲系要赶尽杀绝。老弟，喺呢个学生之中，如果冇人知道你系忠良之后，冇人知道我就系孙承哲。但是防人之心不可无，这层我会小心。是呢，丹阳道兄，是近况如何啊？我别来无恙，名利往来两手清风，离别远去照样清风两手，琴棋仗剑岁月流，看青山翠袖，毒修，毒修，老师，究竟发生咩事啊？表弟个路上辛劳，体力不支啊！春兰，春兰，吓？叫夫人嚟。哦。你究竟去咗边啊？老夫真系为你好担心啊！老师，学生下山接余云表兄嘅时候支持不住，所以病咗啊！晚辈白余云拜见孙先生，玉后毒修表弟纳雪先生门下，想请先生收我为徒。毒修。师兄，毒修，师母，你去咗边啊？都系晚辈唔好啦，表弟为咗接我上山，反累各人受惊。抬头，路上有冇遇见怪事啊？冇啊。怪人呢？冇啊。怪，怪，怪啊！有啊，表弟落山之时遇到贼人，财物尽失啊。哎呀，乌云盖面，隔国有阴气。表弟两日未曾进食噃，快啲扶程少爷入后堂休息。小心啲啊，好声啊，我同你入去。好啊，师母。诶，你系程公子嘅表亲啊？系。咁家在何处啊？蒲村人士，彪儿。系。刚才那位是小女孙彪，啊，扮作男子汉，不必担心。哦，等我来引荐，这位是丹阳道长。晚辈向道长请安，不必拘礼。哎呀，阴气冲天，你妖言惑众，啊，语不惊人誓不休。请入后堂用斋菜吧啦。好，我先去四周巡视一番。晚辈有幸因逢先生大寿，请受晚辈一拜，祝先生。唔好再祝我咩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啊！老夫受唔住啊。
想过第二句啦。点啊？捉我咩啊？讲啦，嗯？啊，尽在不言中。林慕之啊，林慕之，我睇你聪明反被聪明误啦！喂，行紧过嚟啊！点点？哦，情种啊啦！六黄八四海一熟山鸭，阿房出浮鸭三百余里，隔离天日，离山北寇而西至，直走咸阳。诶，慕之言轻军舰，俾我嘅小妹思之念之慕之爱之。哎呀，哼，望卿垂怜。唔通师妹暗中恋我，简直不可置信。但系事实又摆喺眼前，望卿垂怜，望卿垂怜。哎呀，平时对我冷若冰霜，点会突然之间变成咁呢？唔信唔信？哎呀，六黄八四海一熟生鸭，阿房出小妹思之念之慕之爱之。哎呀，浮鸭三百余里，隔离天日，离山北寇而西至，直走咸阳，二川溶溶，望卿垂怜。哎呀，二川溶溶，流入宫墙，望卿垂怜。哎呀，五步一流，十步一个。慕之师兄，师妹，做咩事啊？冇嘢啊。慕之师兄。师妹，多谢你垂珠垂怜啊！我呸！我并非帮你啊，
只是不想在阿爹的大喜日子见到你们二人争吵而已。勿怪小妹多言，其实师兄你也有不是之处的，尖酸刻薄就应该静思己过。哎呀，肯定不是师妹啦，那是谁呢？庐山书院稍微懂得舞文弄墨的女性只有三名，除了师妹之外就是师母和春兰。春兰暗恋我？咦，凤门下婢却想飞上枝头，可笑可怜。正所谓竹本无心，于外昧多之节。春兰啊春兰，你实在太痴太傻了，我岂会思之念之慕之爱之啊？春兰，吓，你几时喺度噶？啱啱咯。若是春光水暖 ，app 为缘事你会知，但是风吹把枝处，平白落就你春意。你走啦！啊！唉，好在咋，肯定唔系春兰啦。咁剩翻嘅就系师母。哎呀，唔系啊嘛，师母三精九裂。虽然佢曾经赞我温文尔雅，但系绝对唔会出场红杏噶。天啊，但愿呢个唔系事实啦。哎呀，边个？边个喺屏风后边偷窥？冇嘅，哎呀，阿小姐，你系，哎呀，阿小姐啊，请恕小生唐突啦，我想问阿小姐，小生手上字条是否出自小姐手笔呢？吓，系你啦，小姐，哎呀，哎呀，小姐慢行，小姐，小姐唔好走啦，哎呀，小姐。两位小姐有礼。哇，有礼啊！在下何鹏，向两位小姐问好，请教芳名啊。小女子，称我哇，巧月啊。呀，
咁兩位小姐又是否老師嘅遠親呢？巧如啊，如果余雲同毒秀兩個係極品，咁呢兩個又如何呢？咦，兩個都係平庸之輩，幾個銅錢裝一大羅之流啦！走，小姐慢行啦。兩位小姐係，哦，我哋係跟隨我家老爺上嚟探孫潛老師噶。哦，小姐，小姐，哇，好靓啊！哇，丹阳道长都算艳福无边喎、啊。原来道长六根未净，仰妾而情，追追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啊，小姐啊，小姐啊，小姐，哎呀，小姐，哎呀，你唔好走啦，哎呀，我追你唔到啊，哎呀，小姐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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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姐，哎呀。小姐你不要走啊，哎呀小姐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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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见了，哎呀小姐你不要走啦。公子你何必苦苦相持呢？我只是想知道小生手上治疗是否出自小姐手骨啫。正是红蓝绿女你揀我吹，为何独我让你心醉？君醉温文世俗局外人，红尘肉身之一品贵宝风印，真情是爱之假也真，一时令我站脚不稳，惜我青竹心有憾，天色都灰暗，是你放心花唱出心中韵。你冰清玉洁，见君尽瘦，浓的心意。脂粉藕虽多翘，其中不染污泥。哎呀，比喻得好好啊！高雅诗才，秀外慧中心喜爱，容颜绝美，我心智更不应掩盖。现在面对事实，严密照耀身，个性更吸引。虽知本相真身，真身不似女人，不必夫君倾情为你有得有品、啊、花容在我只一等，真爱真情爱慕内心真风韵，贤良淑德好知音永远相衬，独怕天花乱坠，在意向东走却往西去，就怕秀才你口说东来心在西，未曾理直气先亏耶。哎呀，我哋真系心有灵犀啦！嗰句说话我讲过噶。我如变回胡茂，君还爱我否？爱，不怕花容改，只求情永在。咁我就变回原貌，考验下公子真心。又蒙公子不弃，妾身妾身愿以身相许。耶、好，咁你就放一把火烧一烧，睇下我系真金定系铜铁。公子后悔仲嚟得及噶。小姐，我永不后悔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去边啊？哇！哎呀，你神出鬼没嘅吓，你几靓几靓啊！君还爱我否？小姐请放心，无知对小姐真心如一噶。哎呀，你变身变得咁快嘅，我明啦，你想试探我。哼，今日天气几好啊，嗬？君还爱我否？爱，我仍无悔。小姐啊，不如一齐去睇夜色咯。摸黑谈心，别有一番情趣。
得好啲嘛？有劳贤卿担忧，为底实在过意不去，还望贤底振作，免令老师担心嘛。系咧，老师对贤卿一见如故，贤卿可曾察觉啊？为卿定当勤奋用功，以报答老师厚爱。哎，贤底，哦，冇事，只是有些寒意。你应该早啲休息噶啦。但系，我想独自清醒多一阵啊。咁先行告退。贤底，有句心底话，又怕忠言逆耳。余情若念记，未心死。恨恨爱爱情字多艳丽，前尘尽弃似梦迷离，荡烟花落地，闲愁徐徐散莫回味。男儿用为剑抛生死，莫论爱护情恨多细腻，男儿大志永没尽期，要顶天立地，从前豪情只得妄味。梦漫漫月又月再返，翻出一片天，四周暗淡，挂挂情泪恩爱无限，剪不断，理还乱。贤卿，不用操心，剪不断，仍需横挥为剑。保重啊！知道。独秀，落霞，哎，落霞，落霞，独秀，落霞，落霞，我揾得你好辛苦啊！独秀，咦，你如何能到此间噶？庐山学院一位家丁人路，你知否我心内如焚，以为你遭遇不测。又以为你赴约寒盟啊！落霞非君不嫁，又怎会负心变节呢？我一路寻寻觅觅，到正水河边，已经迟了三日了。天河作弄，要我秋水望穿，心吹自扰，要你饱尝灾劫，历尽艰辛啊！唔准怨天怨地，你睇，荧光吐艳。我哋应该庆祝重逢。系嘅，应该庆祝重逢。你听下，我个心仲跳紧嘅。
山北寇而西至直走咸阳，二川融融流入宫墙，五步一流，十步一角，龙腰万回，蟬牙高啄，各铺地势，勾心斗角。盘盘，道长，盘盘然，捆捆然，蜂房水窝，蹙不知其几千万落。阿房功夫，老师教阿房功夫，莫非借喻当今朝政得失？长桥卧波，未云何龙，复道行空，未济何雄，高低冥迷，不知西东。知孙彪小姐老师千金啊嘛，咁你更加应该抬头望望，引证引证啊！不敢措辞，老师明小姐改换男装就是顾及到男女有别，我尊敬老师就应该循规蹈矩。明日小姐你换上男装，我可以上前称兄道弟，言够此处侃侃而谈。小姐若逼小生欣赏花容，咁就有劳小姐恭请老师师母出堂，灯笼高挂大放光明，由老师主礼一声号令你，我面对面你望我，我望你，由上至下由头到脚各不相让，看个货真价实，同手无欺。方茂，我走。真是一个顶天立地的真君子。白如云不为美色所动，可谓少见哦。越是少见，越想多见。那个白如云心高气傲，谂入冰霜，我怕姐姐佢神女有心，双眸无望，终不可得啊。求之不得，更加想得。为何叹息啊？我唔待尘网外。
山百千变故，参得透万劫与千户，平静处若恬静太白狐。其实区区一个白鱼云就可以令到姐姐你如斯愁水。我不是愁我自己，我担心翠搞妹妹她情关难过啫。翠搞妹妹呢？翠搞妹妹，先生文武知对她苦苦相缠啊。吓，妹妹她修炼未够五十年，凭佢咁嘅狐狸相貌，嗰个书生，我略施小计嘛。但系妹妹她唔识讲人话噶，我教咗一句说话。就得一句，就是一句，那个傻书生就六体投地，魂魄不齐了。有人啊，老夫今日六十大寿，但是老夫不求福如东海寿比南山。万一老夫被锦衣卫抄家，老夫但求上天保佑我学堂弟子的性命，学生无罪。老师，你们有没有听见我刚才在说什么？没有啊，老师。那么夜你们走出来做什么？踱到夜面前，剪烛西墙而情乱，独到我房宫半倍感拜衣，万略豪情姿。你持珠玑兔衲，修饰得似诗。皆因一个字，卖文弄墨，抄书抄我父母老师。你又是野狼自大，仲话似老师。道理
成败决斗，是借故以奉金扣，不知我猜得中可有？你哋终于都开窍啦！皇天在上，金牌上苍，提了只只心血力力，如问老直海卷又一顽石点头，看今晚夜奇迹。多谢老师。你哋想知道秦王嘅原因系咪？好。咁就等老师慢慢到来，慢慢讲，一路讲到天光。啊！秦之所亡，皆因人而不思。攻守之勢異也。係啦，老師，學生就係不明始終含義啊。呢句説話係出自西漢賈怡嘅《過秦論》。賈怡指出，當國家有難嘅時候，人民就會怨憤。但係如果君主只係用刑罰或者係用暴力去鎮壓，咁民憤就會加劇。反抗到底，視死如歸。一发不可收拾。叶速，速地庐山，本道长饶你一命。狐狸未有害人之心，点解偏要赶尽杀绝？邪不能胜正，系邪不能胜正，人心最邪，狐心易防，人心难防。人心不测，无恶不作，心魔一发，自取灭亡。斩！清风又来斩！
不通？难你天上人间，定系地府阴山啊？气吞万丈在弹指之间，系我鬼见愁。杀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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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巫师！现世现世有杀奸杀凶杀杀巫师！杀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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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巫师！你杀我杀佢杀都杀枪杀杀巫师！我喜意排除异己，试问谁敢冒犯啊？不理忠良之后定朝廷阴反，有我鬼见愁。杀巫师！启禀公公，以过正水，前面就是庐山啊。好，第一队人先行上山。遵命，走。杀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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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巫师！你想佢杀又杀，奸杀凶杀杀巫师！杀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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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巫师！你杀我杀佢杀都杀枪杀杀巫师！杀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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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！在上，余云向两位叩头。一切从简，一切从简。以后谨遵教诲，不负老师厚望。勿轻情重，请老师接纳。不必厚礼。不必厚禮，请老师笑纳，心领就系，请收，请收。你哋唔好推嚟推去啦，余云，既然系你一番心意，咁就暂时摆喺我哋度，日后为你添置不时之需啦。爹，等为师送你一对毛笔。
多謝恩師。哇，好一對上等狼毫啊，是狐狸毛啊。哎呀，老夫珍藏已久，希望你好好利用。多謝恩師。哎，昨日之文見你寫得一手好字，節用愛人能度過，正心誠意乃修身。好句，好句。老夫晚年能夠收到你一個咁嘅門生，富福何求？咁以後白師弟有咗老師送嘅筆，你嘅文章咪更加卓絕，妙筆生花。余雲不求生花妙句，老師送我湖筆，當效董湖之志，以報知遇之恩。你真聰明。各位學兄在上，請受學弟一拜。不必多禮。请请请请，哈哈，白师弟，你新嚟新猪肉喎，应该啊斟茶递水服侍足。万贯啦，讲嘢咁粗俗，真系有失师兄风范。范范范范范，我话你先至一嚿饭啊！你有怪莫怪。啊，钱师兄啊，你入学之时咧，老师有冇赠笔于你咧吓？切，我话你听啊，若好秀才就不吝笔，唔好秀才就枝枝骨啊！萬貫，你昨日才開竅，今日又是胡言亂語。弟子不敢。揸住，看看你啊，字體潦草，不登大雅之堂。老師，我這些叫做不走龍蛇啊。東歪西斜，要用心機才有進步的嘛。是，老師。萬貫，昨夜挑燈夜讀倦吗？啊？攰吗？唔攰啊。无知。啊？咁你呢？我？昨夜未眠，精神可好啊？我？琴晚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你哋只顾互相问好，就忘记我在此间啦。余云只顾向众师兄请安，就忘记向我问好噃。哦，原来如此。人前十礼吃一次亏，遗忘我未算得太，可见得兄公有弟，通通都对齐，完全是借以轻发女子不计。余云常记昨天眼底，难明白昨夜那一切，轻舞执迷，猜到襟话题，然而在今朝竟装作化解一切。人话少女要矜贵，轻佻态度是诈似鬼，令我从楼攀上天梯，愚弄我闲日当话题。白师弟，孙彪师妹佢发嬲喎，快啲上前赔罪啦！师姐在上，请受学弟一拜。孺子可教，刁蛮无理啊！老爷，老爷，系老爷，老爷，我云后山都唔见道长踪迹啊！丹阳道长岂十年如一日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，以为可以留多佢几日，点知又系不辞而别。或者丹阳道长有要事在身呢？如果佢能够留多几日，我一定叫佢教你琴棋书画。老师好挂念丹阳道长。
相识廿载，肝胆相照，事事关心。书剑飘零，一曲循筝知己少。英雄落魄，百年岁月感情多。老爷、夫人，神阁香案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咁我哋先入后堂拜祭列祖列宗。我帮你啦，司母，行啦。哎，你唔使去拜一拜祖先先咩？切，哈哈哈哈哈！正有此意啊！做乜嘢啊？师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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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师妹啊！你昨夜可有奇遇啊？乜嘢奇遇啊？你古灵精怪，一塌糊涂啊！哦，啊，师妹，废话少讲啊！哎呀，猛死我啦！你睇个林无知啊，好似咩事都冇发生过咁啊！哎呀，难道佢因祸得福，师妹对佢动情？嘿，孙彪师妹心上另有其人。系咩？不过呢个林无知坐立不安，个狗肉道长又突然消失，一定有事。诶、哎，系啊系啊，我今朝早咧想揾两个美女，都不见芳踪啊！呢三个人来无踪去无迹，非常古怪。啊，我暗中查探，你千祈唔好打草惊蛇啊！哦，嗯。六黄八四海一属生啊，阿房出，我哋去拜祖先啊！浮压三百余里，隔离天日，离三百。哈、啊，唉，哎呀，何以你日间出现噶？哎呀，小姐啊，你快啲消失啦！你快啲遁地啦，我怕俾人见到啊！君还爱我否？爱啊爱啊，不过光天化日唔系谈爱之事。哎呀，小姐，寻晚我已经以身相许啦，你可以收翻你个假身噶啦，咁就算有人入到嚟都唔使吓死啊！君还爱我否？哎呀，你只一句君还爱我否，就令我精神崩溃啦！哎呀，哎，妹妹，你唔好伤心啦。再加妹妹，哈、啊，你咁多情，不如就学人写情诗啊！哎，你用嘅毛笔系胡毛定系狼毛啊？咦，系胡毛嚟嘅喎！哎呀，真系胡毛喎！胡毛出自胡身上，心病还需心药医啊，系白如云写嘅诗啊。节用爱人能渡国，白如云啊，白如云，你懂得节用爱人，独不爱我啊。爱与仁义就皆有大小之分，大仁大义之事咯，就必定能够舍身忘我，以爱天下人为己任啊！哎呀，你睇下我哋嘅巧月啦，跟孙老师上咗一课啫嘛，就心懂爱人之道啦。姐姐啊，不如我哋循住庐山虚心听学咯，我得孙潜老师佢学识渊博，听佢讲嗰啲爱国爱民嘅道理，真系如沐春风噶。系啊系啊。只怕好景不常啫。嗯，冇错，嗰个丹阳道长一定会翻嚟揾我哋算账啫。但系其实嗰个丹阳道长都算系好人啦。系，道长系对人好，但系对我哋唔好啊。在孙潜嚟讲，佢系好人；在魏忠贤嚟讲，佢系坏人；但系在我嚟讲，佢系傻人咯。咦，系咁，即系都有人觉得嗰个魏忠贤系好人咯？有，佢爹娘咯。如果不是都不会叫他做忠言啦。哦，我明啦，原来讲嚟讲去都是讲紧白如云。哦，品貌纯洁质白如云，白如云。冇啦，呢次冇啦。哎，你做咩？有人喎、啊。边个啊？哦，咪就系嗰两个以为腰缠万贯就可以凭情万里嘅臭书生咯。岂有此理，太过分了。那个老师真是偏心，对那个白如云那么好，我跟随他这么多年，对我都未有丝毫赞赏。哎，你这么猛做什么啊？我就是了，我吃个果果没那么生气。这个白如云似宠生娇，
一定要俾啲顏色佢睇下。嗯，啊，都上次咁寫咗字條俾佢。誒，佢唔會上當嘅。佢比個林慕之更加孤芳自賞，孫彪對佢有意啊，佢都不抽不睬。咁啊，寫咗字條俾孫彪啦。你有啲計仔嘅。嚇、啊！你當真噶？我隨口噏下嘅啫喎。初上庐山，就係寫呢句俾孫彪啊？冇啦。初上庐山，跟住咧，初上庐山，願父巫山，如魚得水，雲雨共翻。哇！吟詩啊！哇！你滿腦吟詩，表弟真係佩服啊！哇！哎呀，好淫啊！啊，等我仔下本加上何鹏两个字，好计啊！快啲，哎呀，小姐，小姐啊，小姐，唉。弃我去者，清白之身不可留；恋我心者，佢时丑时美，多烦忧。我真真后悔，我迟早变狐猴。唉，哎呀，又有字条。哎呀，唔关我事。看看你寫什麼。哎呀，初上庐山，願父巫山，如魚得水，雲雨共翻。天啊，為什麼世間怪物獨鍾情於我啊？真是前世不收了。哎呀，兩個的？哎呀，哦，一个仲系真身。哎呀，小姐啊，你玩够未啊？你可以收翻你个假身噶啦。哎呀，小姐啊，我求下你，拜下你，唔好再戏弄小生啦，好唔好？君还爱我否？哎呀！春兰姐，诶，何公子，麻烦你将呢封信交俾李家小姐。又系对联啊？好啊，多谢春兰姐。话俾李家小姐知，我会喺度静候佳音。哦。清乐，万贯师弟，子玉，无知师兄。哎、hey, 不如我哋一起去找老师讲学咯。好啊。唉，吓死人啦。初上庐山月。哎，这位大婶，你找哪位啊？姑娘你好啊，请问这里是不是有位书生叫做程独秀的？是啊，你是程公子贵亲啊？我在十里镇来的，我又要事找他的，麻烦姑娘你帮我通传一声好吗？哦，好，你跟我来啊，这边啊。唔该。唔使。请问你就是程公子啊？正是啊，你是？哦，我是十里镇如意楼对面酒铺的老板娘，楼下姑娘千叮万嘱托我交给你的。是封信？是。那晚横风横雨，楼下姑娘来到我店门，跪低在树求我，她知道我要返娘家，一定会经过这一树。我见她这么惨这么可怜，那我就答应她了。好在我答应了她而已，如果不是真是对不住全下的亡魂啊。
你的意思即是说落霞姑娘她已经死了，在我见完她的第二日，如意留有人将她尸体抬出来，原来她养母偷了她的私己钱，妓院又逼她卖身，那她走投无路就原谅自尽了，姊妹全部都哭到半死。什么事发生的？落霞姑娘死了都大约有十日了，要为她做的我都做了，算对得住她的了，我都走了。陈公子，我走了。贤弟，贤弟，你贤弟，落霞死了。是绝命书啊！贤弟啊，你保重啊，你冷静啊，贤弟。唔系啊，落霞死咗十日噶啦。人死不能复生，节哀顺变。系啊，但系寻晚我同佢，寻晚我同佢，多情自古空余恨。独秀，落霞，落霞，独秀。落霞，你成日失咗踪，究竟去咗边啊？为君设想，惊俾人撞破，话你声明啊！感轻情意重，独受此生，死而无憾。唔准讲埋啲唔吉祥嘅说话，我哋应该开开心心。再过多一晚，然后计划再私奔，从此洗尽圆华，作为你程家妇。是，你是我程独秀的妻子，永不分离。你努力供书，我侍奉左右斟茶递膳。我为你画眉深浅，你唱歌我附咏，你教我弹琴，我教你捉棋。手不回真君子啊！我都不是君子，我是你妻子。做丈夫的应该有礼要让妻子，做妻子的都有礼要让丈夫。啱啱先至收到噶，点解你唔讲出嚟啊？怕君伤心。咁点解要嚟见我啊，落霞？落霞，我已经准备好噶啦，请你带埋我落阴间啦。如果你认为呢个系我嘅来意，咁落霞就含恨九泉。死不瞑目了。你可以为了我死，就算我死有何足惜呢？我选择死是想留下一条生路来走。独秀，永世或永生，剩我身在世孤独行。
下。诚心祷告啊！超度亡魂。哦，超度亡魂。人生前有限，死有余哀，故阴魂不散，化作亡魂。我比亡魂更苦啊！孙小姐何出此言？亡魂尚得公子怜惜，公子对我铁石心肠，茫茫人世已无可恋，虽生又死。若得公子超度。愿作亡魂啊！孙小姐勿再苦苦相缠啊！只望薄君回头一盼。有缘无缘，天意早定。既系天意，公子更加唔应该咁执着，望一望我，亦唔会倒转乾坤啦。咁是否我回头望你一望，以后就各守本分，不再纠缠呢？唯一嘅心愿。唉。孙小姐有礼。关系呀，师生关系。公子，你可唔可以答我一个问题啊？啊，我靓唔靓？我未见过仙女，我只知道你是我所见过的女子之中最靓的一个。咁你有冇后悔望我？后悔啊！芳容一度，心碎不宁。当天看有
人民安居乐业，忘记有君主制度，或者对君主歌功颂德，全皆好事。但是如果人民害怕君主，甚至怨声载道的时候，国家就多灾多难。而孔子就认为，用刑法只是能够克制人民，令人民不敢犯罪，而非不想犯罪。老爷，你三更半夜出嚟做咩啊？我问你半夜三更出嚟做乜嘢啊？佢哋中意挑灯夜读噶嘛？边个佢哋啊？咪佢哋？边个啊？无知棒二读读萬貫佢哋頭先，我出嚟嘅時候就淨係得你一人咋？哎呀，老爺，古玉可以自邪啊！老爺，你係咪發緊夢啊？我都唔知幾清醒。或者佢哋貪玩，故意作弄咧？佢哋非常之認真啊！頭先喺度仲對答如流添㗎。哎呀，錦衣衛即至。请老师速速离去。哎呀，老爷，咁孙老弟，孙老弟，孙老弟，你系人定系鬼？我梗系人啦，我系丹阳啊！你系真丹阳定假丹阳？
你揸住个古玉噶，如果我系假丹阳，我早已经现形啦。丹阳道兄，你而家相信有妖气啦？诶，我被鬼迷啊！我你唔系被鬼迷，系狐妖闹宅噶。我领教过啦，有好多只嘅狐妖都竟然如斯好学吓、啊，我仲以为系门生开窍添。咩啊？丹阳道长，你何以不辞而别，而家又星夜赶来？唔通就系为咗狐妖？呢件事比消灭狐妖更加迫切。老弟啊，我喺落山嘅途中，我见到一班锦衣卫向啲村民打探上庐山之路。魏忠贤知道我哋嘅身份，而家要派人嚟捉我哋。一定系有几多人啊？100人左右，我哋绝对唔系对手。老弟，趁佢哋未上山，走为上策。上山容易，下山难啊！上山下山都系一条窄道。都是要走的。老爷，我入去执嘢先啦。丹阳伯伯，阿爹啊，系咪锦衣卫追杀到嚟啊？娘亲，娘亲唔怕，早就预咗有呢一日，已经将生死置诸度外。咁女儿都唔怕，就与奸人拼到底啦。而家怕定唔怕，太走为上着啊！留得青山不能坐以待毙。老弟，听我讲，去无锡东林书院投靠顾献成啦。吓，你哋即刻叫家丁鸣钟。然后叫春兰同啲学生收拾细软，速速下山。系，咁我入去执嘢先啦。老弟，我再去山前瞭望吓，你速速打点妥当，贫道护你落山。我唔想累你啊！嘿，大丈夫舍身取义，顶多为你人头落地嘅啫。嘿，好贤兄，好贤弟，嘿，你净一臭道士嚟。吓，你个老顽固。好啦，我哋快啲分头行事啦。啊山书院要解散，吓、啊、解散？点会咁啊？多年师生之情，我嘅内心亦都非常之难过。案上嘅锦盒系你哋拜师嘅时候送俾我嘅，我一一保留。而家你哋可以攞翻去，然后收拾细软，速速下山。老师，发生何事啊？有难言之隐，老师不妨直言，弟子为你分担。系罗老师，你讲啦。发生咩事啊？你哋起身啦。已尽明白透露，并没有掩饰不善路，有则难舍，身既足因反却去宣道，并没有败名坏之事，亦没有作风歪礼仪，是祸是罪并没有意思，一心跟老师，结果有事，大大细细连累因老师，无良人如你假作仁义，何鹏你太过分了，恩师恩德冷暖自知，恩招反面如月冲破，畜生空口说人渣莫知，恩
事实天地知，虚伪不义，荒谬失义，一对白眼当色字，读错诗书，你是今朝最佳讽刺。别再翻书，有负恩师满腔真挚，私心太牵道理，亦行事失义。贪生怕死不肖是你真正罪人败礼仪。最终都各走各路。盼儿，我唔怪你，你走啦。爹啊，走啦。哎，等一等，任池荡雨，有辱师门，无耻之徒，你有乜嘢讲啊？喂，初上庐山，冤夫何鹏，系你写噶？含血喷人，有何凭据啊？系你叫我交俾小姐嘅，绝无此事。是你两父女陷我于不义，可谓有其父必有其女，连你个朋友臭道士都不是好人。你可以闹我，但是不可以侮辱丹阳道长。哼，身为道长三妻四妾，难道是见得光的好事吗？你满口谎言，败人明哲。你仲明哲？那我被人冤枉颜面何存啊？何鹏，你我同窗三载，难道你的字迹我会认出来吗？你一世聪明，蠢钝一时。你冇啊！好乱嚟。何鹏，小妹思之、念之、慕之、爱之，字迹一样嘅。你无知，毁我名节，无知败我名声，陷我。你看下，搞成而家咁样啦！老师，我哋都系撩把，何鹏。千万官，你睇住我人前受辱，你唔帮我，喂，你唔系我知己，何鹏。喂，老师，真系要撩啦。老师，我但愿你冇事啊。萬官啊！萬官，唔好啊！你都走，唔好啊！等等啊！余云、燕兄、独秀，你哋都快啲走啦！老师，弟子愿追随左右，危险啊！走啦！老师要余云走，余云好伤心，视为知己者死。我与老师相识不过三日，又胜过交往三年。若我现在弃老师而去，必定会抱憾终生。老师，学生自小就跟随老师，老师视我如子，父亲有难，孩儿当视死如归。你哋起身啦！你哋即刻保护师母同师妹下山，然后去后山会丹阳道长。咁老师你呢？系咯，我有事，随后即到。冇人，你哋出嚟啦！老师同你哋讲最后一课，出嚟啦！出嚟呀！拜见老师，我哋大家坦然相见，
老师好想睇下佢得意门生嘅面貌。抬高头，好，你哋起身，等老师同你哋讲阿房功夫最后一段。起舞弄清影，还难见真情。老师讲学，学生堂前慢舞，望老师你放开怀抱，尽显受怀啊。奉魏公公命，捉拿朝廷恩犯，人系傻，就凭你哋，你系边个啊？公公，佢叫白如云，系嗰个老贼新收嘅臭书生。佢嚟咗唔够三日，那个老贼嘅事佢如珠如宝。哦，咁倒要睇清楚下你咯。你就是白如云，你就是鬼见愁。诶，何盼过嚟，公公，你真失败，人哋嚟咗唔够三日，就情同出生入死嘅父子。你跟佢学习多年，到头来只系落得叫佢一句脑贼啊！呢啲就系人最唔系人嘅例子啦。呢、這个臭小子都倒有个性，我喜欢。嗱，乖乖地听我话，我俾一官半职你，好过跟佢卖命啊？点啊？咁系咩意思啊？就当系威逼利诱又点啊？哦，开门见山，认真爽快，难得难得。点咁难得啊？难得你咁厚颜无耻，真系可悲可叹。好一个不识时务嘅傻仔！好一个刻薄寡恩的老太监，看来白如云只是一个狂妄自大的蠢书生。你说什么话？匹夫之勇，我说白如云你是个窝囊。你侮辱我最心爱的人，你居然侮辱我最心爱的人。哦，原来不止，还是个神经错乱的窝囊废，人来全部带走。等等，公公。
可唔可以將個孫錶交俾我？哦，佢都算有幾分知識啊！哦，係啊，好，咁等我睇清楚下佢有幾靚先。誒、欸？啊！妖怪！Oh!
弟，沿江南下，喺半个月之内就可以去到无锡。我同东林诸事不熟，投石问路，恐怕老师清廉高洁，东林学者求之不得，一定以礼相待。系，唔需要杞人忧天。文章信美知何用？万赢得天涯羁旅，漂泊一生。阿爹啊，尽早起程啦。你听下，系风声啊！是风声，是狐狸叫。老爷，走吧啦。咪住，他们在这里呼唤我。阿爹啊，上船啦。老豆，狐狸拜你为师，即使他满腹经纶，可惜始终都是疑问。你学做人都要学做博学多才、明辨是非的好人。知道别啊，多谢小姐。望公子多多保重，小心照顾老师。一定。相信公子已知妾是何物。知道。若小妹不是狐身，公子可会垂怜于我啊？别离在即。你就讲句多情话，当系了慰痴心啦。多情自古空余恨，祝公子壮志凌云。子玉去了。如有灵魂，壮志当在白云深处，益佳人。能共对，愿聚与散，来又往返之间，穿州过山都惊骂，念记旧欢无限。是谁入我眼，伴随在飘渺间，到最深处露尽时泪眼。千岁化泪斑，痴心句唱千万，来言莫开又一盏，唯有春风到天。
是我追忆云雾。